嗯，还行，我牙口比较好。嗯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律，安徽在上海那个单身汉，下班了，哎，完蛋了，咳嗽几天了，哎，天天说生命倒计时，会不会一语成谶呢？但愿不是。好了，不说了。又到做饭时间了。今天晚上，王律，大家看看吃的啥？上次说过的，网上199买2只送2只的3年的老母鸡，是吧？给它今天晚上炖吧。为了炖老母鸡，上次这个砂锅显得有点小，买了个他说5升的，我看也差不多大嘛，应该可以炖得下吧？差不多，用砂锅炖。据说老母鸡最补身子了，是吧？上午吃的头泡还是不管用，晚上炖老母鸡，喝点老母鸡汤，是吧？老母鸡最补身子了，尤其是3年了，对不对呢？好吧，现在开始做饭。外面天都黑了，现在天黑的好快呀。看看，这就是我们几家的露天厨房，食材已准备好了。看看这只3年的老母鸡，这个鸡冠挺大的，是吧？有的说母鸡鸡冠小，但是母鸡的鸡冠应该根据年份的，年份越久，是吧？鸡冠越大。还有这个鸡蛋呢，看看，肯定是母鸡了。这个佐料就不需要什么了，就姜片，还有葱节。哇，这个鸡蛮大的，我这个他说5升的砂锅还有点放不下呢。炖鸡，特别是老母鸡，一定要是冷水下锅，冷水营养不容易流失。这锅有点小啊，先放姜片，等一会开了再放这个葱节，是吧？然后再加点白酒，其他的就不用了。你们跟光棍王律，我多学着点，是吧？毕竟以前是大排档的大厨，虽然是光棍，但是烧饭是吧？你不能看你有老婆还是没老婆，好吧？好了，现在就可以上锅了，坐等出锅。都炖了1个多小时了，不知道怎么样了。等你等得我心痛，老母鸡真难炖。再看一看，有点太久了吧？1个多小时了，哎呦，咋样呀？哎呀，还是不怎么烂，怎么办？能吃得动吗？不能再等了呀，饿死了。就这样吧。好了，最后加盐，加盐。好了，开饭了，终于上桌了。哎呀，估计不太烂，用筷子倒都不容易倒进去。看看，油都炖出来了，
不错吧？正宗的老母鸡，半碗米饭，老母鸡汤泡米饭，绝配，对吧？晚上喝人参酒吧，这个人参酒泡了好久了，人参、枸杞、红枣，哎呦，好了，开搞。哎，今天晚上太晚了，敬各位一杯。来看看这个鸡熟了没有？这里边的鸡蛋肯定是熟了。好吃。上手看鸡熟了没有？哇，还是不行呀，大鸡腿呀，这个鸡腿不知道怎么样。还行，我牙口比较好。3年的母鸡确实好吃，真的味道不一样，跟那几个月的根本不一样。你看这炖了1个多小时还是不怎么烂。香是挺香的，确实香。好吃。只是我今天身体不太好，咳嗽，这边一直这种吃过头孢了，上午吃的，不知道能不能喝酒。应该这么长时间了，应该可以吧？他们都说头孢配什么酒，说走就走。但是我有这么长时间了，是吧？应该问题不大，对吧？来，敬各位。大家看我的生活还可以吧？看看老母鸡，这个汤多好！上海打工20年，是吧？一无所有，连老婆都没找到，是吧？这一生真是失败。唉，吃光用光，只混着温饱。这不，这个月，明天又发工资了，再不发工资，吃喝酒又没钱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在上海，温饱问题是没问题的，是吧？有人叫我回老家，我回老家干嘛？我这辈子都没种过地，我家里8亩地，我现在都不知道在什么地方，犁不好田，拔不好地，插不好秧，割不好稻。你说我回老家饿死，是吧？在上海打打螺丝，还能混个温饱呢，回老家怎么办？对吧？哎，今天这个鸡太好吃了。好吃。这个老板没骗我，网上买的。他说3年的老母鸡，
是吧？肉紧致又香，看这个汤，哎呦，太烫了，我太蠢了，这么热的烫，太烫了，不行，放到碗里边冷一下。米饭里泡一点。我跟你说，这个米饭泡这个鸡汤最好了，吃起来太香了。你们有没有吃过米饭泡鸡汤？这个鸡汤泡米饭太好吃了，你们下次也这么搞，真的好吃。哎呀，太好吃！好了，最后敬大家一杯。今天这只鸡估计我干掉了，老板说有接近3斤，2斤6两还是2斤8两，这只鸡很香的。好了，敬大家一杯，希望大家继续支持王律，上海那个单身汉也不容易，对吧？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拜拜。